你们知道以前在农村没有儿子的家庭有多惨吗？村里一室爸爸没有发言的份，年夜饭妈妈不能上桌，就连兄弟分家我们也只能分到年久失修四处漏雨的土坯房。直到我五岁时妈妈再度怀孕，妈妈生我时流了很多血，差点没挺过去，其后几年都没有再怀上。村里的接生婆说多半是伤了身子，以后不会再有孩子。跟大伯分家那年我四岁，当时爸爸很生气，见新房我出了大半的钱和力，凭什么只能分到土坯房？大娘先抬衣服给堂弟喂奶，你们没儿子要那么大的房子干吗？你看我家三个都是小子，以后讨媳妇得要地方住啊。奶奶附和道，丫头片子，迟早要嫁人的，你往后还要靠侄子养老。爸爸的精气神一下就断了，现在听起来很可笑是不是？可侄子是自家人，女儿是别家的，这样的想法在当时很是寻常。爸爸从堂屋出来，低着头坐在院子里的大石头上，月光很亮，在他身侧拉出一团浓浓的阴影。我走过去，从背后环住他的脖子，爸爸，我以后会给你和妈妈养老的。他拍拍我的手背，声音哽咽，好，夏夏真乖。我们最后还是搬去了土坯房，家里的老黄牛和犁田工具全给了大伯，我们只分到了一台快散架的脚踩打稻机。搬家那天晚上，妈妈再造下事好多次，火就是点不起来。这房子还是太爷爷建的，用的是黄泥砖，屋顶盖的是茅草，长期无人住，屋子里的潮气一时半会根本散不掉。一盒火柴用尽，妈妈突然捂着脸，肩膀不断的耸动。爸爸把挑来的水倒进破口的水缸，沉默着走到他身边，妈妈抱着他的腰，哇的一声哭了出来。那一夜，我睡在北厢房的床上，寒风从四面八方的缝隙里往我身上戳，我蜷缩在硬邦邦的棉被里，暗暗祈祷让妈妈生个弟弟吧，这样他跟爸爸应该不会那么难过了。或许是我的祈祷被老天爷听到，妈妈很快怀孕了。村里人人都说妈妈肚子尖尖的，又爱吃酸，一定是个儿子。爸爸嘴里说着儿子女儿都一样，晚饭时就跟妈妈说，张大头邀我明年一起去广东打工，说那边机会多，干个几年存点钱，咱们家也盖个楼房，不然以后讨不到儿媳妇的。奶奶送来了两只下蛋鸡，叮嘱我，夏夏，鸡蛋是给妈妈肚子里的弟弟吃的，你不能贪嘴，知道吧？村子里的婆娘问我，夏夏，你是想要个弟弟还是想要个妹妹？我毫不犹豫，弟弟。婆娘们哈哈笑，有了弟弟，你爸妈就不会爱你了。我急了，才不会呢，我永远是爸妈的宝贝。婆娘们笑得更大声，全然不觉得那些话会让一个四五岁的孩子多么惶恐。那时已经实行计划生育了，但是政策规定的是，如果你是农村户口，头胎是女孩，可以再生一个。日子一到，妈妈发动了，她疼了一天都没生出来。第二天天还没亮，奶奶就去找村里的屠夫砍了一大块肥猪肉，还提了一根猪棒骨。等她提了肉回来，妈妈生了，是个妹妹。奶奶拎着那一袋肉站在院子里，接生婆招呼她进去看看孙女呗，又白又胖。不看了，老大家的几个小子还等着我做早饭呢。她把棒骨留下，肉全提走了。那时日子苦，没有水，家家户户爱吃肥肉，骨头反而卖得便宜。我进屋去看妹妹，她皱巴巴，脸红彤彤，像个小老头，根本不是接生婆说的白白胖胖。妈妈虚弱的躺在床上，盯着茅草屋顶，眼泪从眼角淌下来。爸爸抽着烟，莫哭了，生不生了吗？妈妈生孩子正赶上秋收，爷爷奶奶在大伯家忙得热火朝天，爸爸和我也忙着收稻子。妈妈在床上躺了三天，就下地给我们做饭了，因此落下毛病，一到下雨天就浑身疼。那年过年，城里的两个姑姑也回来吃年夜饭，大娘陪着姑姑们搓麻将，妹妹饿得嗷哭，妈妈在烟熏火燎的厨房里跟奶奶一起准备年夜饭，忙了一下午，总算做好了。妈妈得空去给妹妹喂奶，等喂完发现桌上根本没有她的位置。爸爸、二堂哥下桌，奶奶制止，搞那么麻烦干嘛？我们就在厨房吃吧。太欺负人了！我拽着爸妈想要回家，妈妈一边抱着啼哭不止的妹妹，一边拍我头，小孩子知道什么？吃饭。那晚从大伯家离开，大娘笑着朝妈妈心窝里扎刀子，弟妹，其实你比我轻松多了，你都不知道养三个儿子有多累。那一晚没有月光，大年三十，家家户户亮了灯，暗沉的黄光落满乡间的泥泞路。